欢迎回来。奥密克戎变异株仍在全球蔓延，世界多国新冠疫情再度爆发。美国国会众议长佩洛西确诊新冠肺炎之后，引发舆论对美国疫情的再度关注。美国媒体曝光，白宫一场年度晚宴导致多名高官染疫，这些人漠视防疫，沦为疫情的温床。而在欧洲，一些此前宣布躺平的国家似乎也转变态度。德国今日宣布取消了自愿居家隔离政策。英国首相约翰逊则称，若有更多的变种病毒和感染者出现，不排除再次封城的可能。此前，美国疫情防控政策一再放松，但实际上，美国至今仍未走出新冠阴影。美疾控最新统计显示，近2周内，奥密克戎变异株 BA.2 分支的感染者约占美国新冠病例的72%，其中纽约州和新泽西州等地高达84%。华盛顿的新增确诊病例1周之内翻了一番，纽约市确诊病例激增约60%。美国全国广播公司曝光，上周六举行的白宫年度晚宴爆发集体疫情。截至周六，已经有53人报告确诊感染新冠病毒，其中有6名拜登内阁成员和议员，包括美国商务部长雷蒙多、司法部长加兰、农业部长汤姆·维尔萨克、国会众议院情报委员会主席亚当·西夫和民主党籍联邦众议员华金·卡斯特罗等人。美国国会众议院议长佩洛西也参加了晚宴，他同样于周四新冠病毒检测呈阳性，而感染的官员当中，有的人确诊前与美国总统拜登有过接触。佩洛西还被媒体拍到与拜登脸贴脸，但白宫发言人认为两人接触并未超过15分钟，因此拜登不算密接。白宫年度晚宴引发美国舆论对超级传播活动的担忧，也再次敲响了美国的防疫警钟。美国国家过敏症和传染病研究所所长安东尼·福奇日前就表示，美国新冠病例可能在未来几周上升，并有可能在秋季出现激增。美国华盛顿大学教授莫克达德提醒，由于居家自行检测普遍，目前已知感染只是冰山一角。根据莫克达德最新估计，在全美范围内，每100例感染病例中，只有7例被记录在官方统计中。这意味着美国真实感染人数要高得多。面对新冠疫情全球肆虐，英国是最早宣布躺平的国家。但值得注意的是，英国首相约翰逊上周五表示，不排除会因为疫情再次封城的可能性。英国国家统计局最新统计显示，当前英国新冠感染率仍处于历史最高水平。在4月初的1周之内，有约490万英国人感染。在最为严重的英格兰地区，每13人就有1人感染。住院病例数逼近今年1月的历史高位，目前当地的医疗系统已经发出病床不足的预警。值得警惕的是，英国卫生安全局宣布，截至上周二，英格兰还发现1125例 XE 变种感染病例。XE 变种是奥密克戎 BA.1 和 BA.2 的结合毒株，传播速度比 BA.2 快近21%。英国政府从4月1日起取消全部疫情防控强制措施，也不再为大多数民众提供免费的新冠病毒检测。颇具讽刺意味的是，就在约翰逊公布这一计划后不久，白金汉宫就宣布英国女王也感染了新冠病毒。英国不少专家一直警告，取消全部防疫措施将使易受感染人群处于更大的危险之中。